而事情会如他所愿吗？别忘了，在这之前，八号和九号已经到达了战场，而树林的深处此刻传来了远古惨烈的笑声。此刻的远古已经是遍体鳞伤，最惨烈的是他的双腿此刻已经消失，只能看见裤腿中有着液体不断滴落在地面上。即便是这样，他还是一边笑着一边还说着垃圾话，目的就是为了激怒冷面，让冷面一怒之下结果了他。而冷面此刻怒目圆睁，一脸冷静地看着他说道，你想激我了结了你？不，我不会冲动的，结果了你就等于放了你。你放心，我会解决你的，但不是现在，等我将园丁解决之后再来找你。远古见自己的计划再次被识破，便安静了下来，不过此刻他却有那么点恐怖。冷面此刻也觉得力度够了，在见到远古安静下来之后，便转身向刘一的方向走去。而在不远处的一棵大树之上，只见一只手生生地将粗大的树干抓出一个缺口，此人正是园丁。他之所以这么生气，是因为他看到了他弟弟现在凄惨的模样，自己的亲弟弟被这样对待，换谁都会怒不可遏吧。而此时白手套也跳了过来，并问园丁，你怎么停在这里？阿古怎么样了？他见园丁没有回答，他便顺着园丁的目光看向树林深处。当他看到远古这个样子后，立即露出了震惊的表情，随后白手套便破口大骂，并准备上前去营救远古。而园丁则一把拦住了白手套，并说道，不要冲动，现在不是出手的最佳时机。白手套依旧激动地说道，但就这样看着阿古受罪吗？园丁咬着牙继续说道，只是点皮肉之苦而已，等抓住了叶，等我获得了特殊体称号，到时候在复活阿古后再让他亲自报仇。白手套虽然没有了动作，但此刻他心中还是无法接受。园丁再次以命令的口吻说道，走去秘境等叶来。而白手套则表示，看这情况他大概率已经知道这是个陷阱了，还会来吗？而园丁则回道，会的，即使他不来也会有东西逼他来的。看看朋友们，豌豆就觉得不会那么简单让大舅哥离开的。这冷面这边找到刘一，便问他接下来是不是要去对付园丁，同时冷面也表示，现在只有杀了园丁才能真正杀死远古，为他的弟弟报仇。而听到冷面这样说，安静片刻之后，刘一略显抱歉地告诉冷面，目前的情况可能会是九死一生，他现在不想让自己冒这样的险。冷面听到刘一这个回答后，有心想对其进行动员，可话到嘴边最后还是咽了下去，整个人瞬间也失落了下来。而在他们不远处，纳豆正悄悄地躲在一旁看着两人的谈话，他看着两人之间的气氛，感觉两人之间气氛有那么点沉重，心中难免遗憾地吐槽了几句。然后他又想到了那个突如其来的怪物，仅仅一个自由落体便将后花园的大部队给消灭了，然后心中就开始胡思乱想起来。就在他祈祷着自己千万不要遇到那个怪物的同时，突然他感觉自己的头上好像被什么东西压着，原来是九号调皮的学着纳豆的样子，在他的头上探出了脑袋。这么看来，这九号应该不会是个豆低吧？而接下来纳豆又会是有怎样的表演呈现给大家呢？